大家好，我是小莫头，欢迎大家来到我的视频频道。今天继续视频系列，什么 MCP 工具值得装？本期视频我们分享 Tablet MCP 服务器。Tablet 是目前非常流行的一款搜索引擎。Tablet 是目前非常流行的大语言模型及 RAG 友好的搜索引擎。通过 Tablet MCP 服务器，我们可以轻松的将搜索引擎集成到 MCP 客户端，比如 Cloud 桌面应用、Cursor、Windsurf 以及 Client 插件。这样能进一步的提升日常的工作与学习效率。本期视频分享的内容依然分为3个部分。第一步，获取 Tablet API Key。第二步，在 Client 插件配置 Tablet MCP 服务器。第三步，我们来做一番演示，利用 Client 加 Tablet 实现无代码开发 MCP 工具。近期我也发布了 MCP 极简入门课程系列，分为了文字版本与视频版本。文字版本同步在了我的知识星球、小木头的 AI 星球，视频版本同步在 B 站课堂与 Udemy， 感兴趣的朋友欢迎加入，一起学习交流。首先进入第一步，获取 Tablet API Key。咱们来到 Tablet 官方网站，通过注册登录，在控制台可以创建自己的 API Key。关于使用的成本呢，点击 Pricing 快速的看一下。对于小规模的使用，或许我们可以尝试 Researcher， 每个月并不需要支付什么费用，有1000个 credit 可供使用。在 Tablet 控制台创建新的 API Key， 这样我们就完成了第一步的操作。第二步 ，Client 插件配置 Tablet MCP 服务器。现在我们来到 VS Code， 在 Client 插件这里搜索 Tablet， 点击 Install， 插件会引导我们完成 MCP 服务器的配置。首先查看 MCP 服务器的配置，接下来创建 MCP 服务器的工作目录，完成必要的代码仓库克隆、依赖包安装。Client 期望能够得到一个 Tablet API Key， 帮助我完成配置。在这里呢，我并不希望给它一个真实的 API Key， 避免将个人比较隐私的数据与大模型直接交互。我给它一个无效的 Key， 它帮助我完成配置、保存。现在完成了配置。插件还会尝试利用一个工具来验证当前的配置是否正常工作。我在这里呢就决定不再继续了 ，Reject 取消。接下来呢，我手工将 Tablet API Key 做一番替换。回到 MCP 服务器市场，点击 Installed， 来看看 Tablet 服务器的状态。绿色小点表示服务器正常加载。有2个工具可供使用 ，Tablet Search 以及 Tablet Extract。来做一番简单的测试。上方点击 Open in Editor， 打开聊天界面。我期望利用 Tablet 工具搜索今天的 AI 新闻，很快的就得到了新闻列表。最后插件还帮助我将新闻归纳整理成了一段非常友好的简报。这样咱们就完成了 Tablet MCP 服务器的配置。大家是否觉得非常好用呢？现在如果我们需要搜索一些信息，甚至不需要离开集成开发环境，不需要离开支持 MCP 的客户端应用。第3步，也就是今天分享的最后一部分，我们来分享一个典型的 Tablet 搜索引擎的应用场景，利用 Client 加 Tablet 实现无代码开发 MCP 工具。我期望将天气查询的能力提供给大模型。目前非常流行的天气 API 包括了现在我所分享的 OpenWeather。我利用 OpenWeather API 来构建 MCP 服务器，使得大模型能够利用 OpenWeather API 来查询天气，帮助到用户。现在回到 VS Code， 在 Client 插件这里，首先我期望它能够学习到如何使用 OpenWeather API， 我并不给它任何文档，期望它通过 Tablet 搜索引擎来学习如何使用 OpenWeather API。我们来看看效果吧。我告诉 Client 使用 Tablet 去搜索如何使用 Python 来调用 OpenWeather API。看起来他已经了解了 API 使用的主要方法，以及有哪些 API 可供使用。现在我期望 Client 插件在当前代码仓库中开发一个新的 MCP 服务器，叫 OpenWeather Server， 使用的是刚才咱们介绍的 OpenWeather API， 基于 TypeScript SDK。新服务器呢，需要在当前的目录底下使用一个子目录来单独管理。看看它的实现情况吧。
到现在这个阶段 ，Client 插件期望我给到它一个 OpenWedge API Key， 它能帮助我完成 MCP 服务器的配置。我并不期望将真实的 API Key 交给它，我在这里会随便给它一个字符串。在后续配置中，我会手动的来调整这个参数，保存。到这里就完成了所有的开发及配置工作。Client 插件还对整个开发过程做了非常详细的总结，帮助我完成了 README 文档的编辑，非常的友好。在这个过程中，我没有参与到任何一行代码的编写。那现在我们完成最后一步，来到 MCP 配置文件，将 OpenWedge API Key 替换为真实存在的有效的 API Key。再次回到 Client 插件，在 MCP 服务器 Marketplace 点击 Installed， 咱们可以看到 OpenWedge Server 现在是一个绿色小圆点，表示配置正常。现在咱们在 VS Code 或利用 Client 插件就可以问答天气情况了。再次打开聊天窗口，做番简单的询问。我询问当前伦敦的天气情况。Client 插件会利用伦敦作为参数调用 getCurrentWeather 这个工具，授权。Client 插件利用 API 调用的响应，帮助我们组织了一份简单明了的天气预报情况。好了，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我们今天的主题是 Tavily。通过将 Tavily 搜索引擎以 MCP 服务器的形式集成到 Client 插件，我们可以非常轻松的使用搜索引擎，在日常的开发工作中实时的搜索自己想要的信息，这样呢也能极大的提高工作和学习的效率。正如视频最后所做的演示，通过搜索引擎可以快速的定位到必要的开发手册等等，这样呢我们在 Client 插件的支持下，甚至不需要编写一行代码就可以完成一款 MCP 服务器的开发。大家在配置或使用中有任何问题呢，也欢迎在评论区给我们留言。那本期视频的分享就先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同学们，拜拜。